也无辜牺牲，怨恨就像天你在不停的轮回。筹备着一场意外，他躲在人群之中保持缄默，安静的等待是自然灾害。有时候不明不白，他处在放松状态在懈怠，他出其不意就来。你可以置身事外，当作他根本不存在，要你把双手摊开被摊牌，他责无旁贷，把罪状一字排开，翻上心台真相被剖开，后者该被烈日曝晒。无道轮转，罪不报应，在无声无息的夜里，趁你不注意就会来临，突然偷袭，多了刹那刀剑断结，冥冥中有定律，强敌自己全力以后反击的余地中，赢得苦难越陷越深，谁先前线又无辜牺牲，怨恨就像接力赛不停的轮回翻滚，重生了又再重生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巴上单碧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就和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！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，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